过去呀、都说灾难临头，需要人人呢、有警示的觉悟啦，人人不要再沉迷贪欲贪恋啦。也许大家都认为无欲无念，其实这种的意念在内心的微分的细小，大家呢都不知不觉，这都是大部分的人类啦，这一种表面上看来都是呢，我没有做什么，我没有造恶业，但是呢，我们有起心动念呐、我们呢，人人呐、都有小爱、私心、私心小爱啦，难免人人都还具有这份的微分，微分很微小的，很幼小，看不到，但是内心啊，难免都会有我最关心的，或者是呢与我无相关的这样的分别，分别心啊，难免呐、都有那一份的微分的烦恼，小我偏心，这都是叫做人凡夫人心啊，总是呢有不知觉的烦恼，烦恼累积偏向，那就慢慢的啦，不知觉的业力会累积起来，叫做众生共业。现在呀、全球人口很多，将近80亿人口，人人的一念的偏爱、贪欲啦，这样累积起来呢，那就是业力，叫做业力啊。所以啊，这种业力污染，这种污染呐、就会造成许多许多的气，连气候啦，都也会被变动，这叫做气候变迁、气候异常。看看那样的冰冻世界，好像连时间呐、大自然的一切都被冻住了。现在科技发达，我们可以呢，就这个地方，那透过了这个信号，可以看见呐、我们的时间、他们的时间，我们的这一刻看他们的那一刻，我们透视它，就是呢这样不一样的世界。所以我们要用感恩，而且呢珍惜，我们要感恩人与人之间可以在这样的互动中呢、人人呢、
用爱虔诚，来大家借圣祈求，这就是有好人呐、方向呢正确，那样打从内心的那一念温馨，很温馨。虽然外面是冷，很冰冷的寒冬，但是呢，内心呢、要虔诚的那一份的温暖，爱，爱人之心啊，就是温暖呐、有的时候看到了街道上有街友躺在地上啊，周围寒冻，这个潮湿，也会看呐、爱心人呐、把毛毯盖在身上，那一念心，那会感觉到人间温暖，这种人间情啊是很重要，这份人间情也叫做佛陀所说的那叫结有情，那是菩萨，唯有菩萨愿意寒冬的时候人躲在里面，可是呢有一群菩萨冒着寒冷，蓝天白云，爱的温暖送到人间啊，每一个角落里都是看到了，每一次呢我就打从内心的感动感恩啊，这都是我天天眼睛看的画面，天天呢向着他们自感恩心，把舒服为心呐、他们呢紧紧贴住了，把师父的心意想要走出去，他们呢拉高了这个领子，加了一件衣服，他们就踏出去了，这真正是真感动人的事情，真多啦，各位菩萨，我们呢过去的一年虽然呐、过得人人战战兢兢的过来，人人呐、都是呢有提高警觉，疫情严守规则，所以过去的这一年都那样的平安，我们呢还是一样守护的。斋戒持斋所戒律，戒就是规矩，做人的规矩就是戒，那斋就是茹素，茹素呢是护生爱生放生，那我们要常常都说奉心奉心，那就是因为爱，我们爱惜万物生命、所以我们要茹素受行，你不吃他就不杀，所以不吃不杀就是吉祥那个气啦，这些很吉祥的气氛
天天吉祥，天天平安呐、啊，天天有爱，那就是祥和气氛。所以新的一年呐、啊，我们要用虔诚的心来迎接啦，要入心呐、啊，要身体力行呐、啊，能这样。人人如此，天下如此，都是平安莲呐、啊。